中共那对待军演嘛发动网络攻击，今仔民众党的党团嘛呼吁讲，若是银行的治安系统受到攻击，情况会真严重，所以呼吁政府应该赶紧来进行金融的反攻演习。 美国众议院议长 Pelosi 车子来台，台湾真侪所在天主康棒系统受到中国骇客入侵。15个美国参众议员访台，立法院民众党团16召开记者会讲，为了台湾金融体系安全，中央应该赶紧展开金融反攻演习。只是攻击的是一个 Seven 的看板，但是如果今天他进去的是一个银行的系统呢？讲白了就是一个威胁台湾，这个侵略台湾的一个手段之一嘛。在军事跟网络战跟贸易战都已经拉警报了所以我们不希望政府只做汉光演习跟万安演习包含防治网络攻击跟稳定经济跟股市立委指出 ，Pelosi 来台迄暗，台湾侦测到来自境外 IP 的攻击，1分钟内就850万摆，显示台湾治安面临真大的危机。但是金融系统受到攻击，更加会影响民众的日常生活。金管会回应讲，平常时努力进行金融治安的监理。我们持续督促这个金融机构治安防护，那遵循相关的国际规范来强化治安，确保营运不中断。我们也要求银行要定期办理金融业的治安的检测跟演练，包括 DDoS 攻击的监测跟事故的应变的机制。那也每半年要针对 ATM 相关的伺服器来进行弱点扫描，使用的一些 APP 还有重大的一些系统来进行安全检测。针对金融演练，有学者指出，金融演练相关单位平常时拢有咧进行，只是大部分拢未公开。公开演练可能会造成系统弱点，或有心人士发现利用，嘛可能造成民众无必要的惊吓。建议金管会对外会使做的是增加民众对金融系统的信心。记者郭文条随台北报道。